真奇怪。两只老虎，两只老虎，跑得快，跑得快。一只没有眼睛，一只没有尾巴，真奇怪，真奇怪。丢老虎。我觉得他们把两只老虎编得非常非常的时髦，而且外加就是两位嬷嬷，吉克隽逸嬷嬷口，然后一个是吴莫愁嬷嬷，我就觉得他们两个真的很有老虎的威气，对，然后又很性感。我第一次这样在台下看马不倩唱歌，离开我以后唱得真好。这个两只老虎虽然短，全世界各地都有这首歌。文杰法语棒，大学学的是法语。来，您唱上，我们听一听什么味儿。Frère Jacques, Frère Jacques, dormez-vous, dormez-vous, sonnez les matines, sonnez les matines, pam pam pom pom.